绪，感觉心如刀割，还好再痛的总还是会痊愈的。如果不是太爱了，我们又拿什么去深刻人生的挫折，好在有舍就有得。曾真心付出的都会是值得的，却不能停歌，只留下所有快乐。他曾是你的选择，光是这一点就很难得，就算再不舍，至少你都经历了。幸福不是情歌，不是唱完就算了，